Hello， 大家好，我是哈姆。喜欢我的游戏频道，欢迎大家订阅、点赞、开铃铛，非常感谢你们。好的，来玩我们的 KO Four Star。那这一期打算做一个鹰潮金的一个小测试，然后还有把我的那个漂亮的真灵给抽完，把它补抽完，因为蛮多网友都觉得你只抽到男真灵的话比较可惜。反正我都已经100多抽了，他们会觉得说，那你就把它抽到保底吧。如果不信保底的话，反正我的特殊卡也拿到了嘛。我是140抽拿到真灵嘛，然后特殊卡20抽拿到女灵，50抽拿到男真灵，大概是这样啦。那上期有讲了那个千鹤嘛，吼，这个活动嘛，那蛮多网友留言一些心得啦，我觉得都很不错。被一直的愤怒魔神这个心得，大家留言都很不错。如果你是对于这个关卡有苦恼打不过的人，可以参考大家的一些心得，都还不错啦。哦，比如说有人就提供那个，幽灵就说那个，我知道那个七加色是 OK 的啦。哦，那个虚假的七加色，但是我觉得这是七加色。会用这支的人已经不是新手了啦，吼，因为你必须达到史诗任务 EP1 通关之后才能拿到七加色嘛，吼，这个虚假的阴谋七加色，我觉得已经不是新手了，已经算老手了，而且最好还要拿到他的特殊卡，这样战力会更高嘛。那有兴趣的可以看一下他的打法，就是普通攻击可以一直给他连断，一直造成伤害嘛。我们来看一下。我把大家心得稍微想一下，然后讲给大家听一下。我也没有做一些整理啦，我就凭印象来稍微看一下，稍微讲一下。那个，这个今天有点卡，今天那个 Q 的号有点卡，有没有？又开始卡了啊！那我没办法看了，会很尴尬。你看我动不了。他今天网络，他的账号的网络特别卡，不知道为什么。虚假阴谋七加色，这边是因为15连击以上可以暴击率加 10% 吧，应该是这个效果。因为暴击率越高的话，他才可以一直触发那个效果，那个特殊卡那个属性卡效果。然后这边暴击命中的时候，它还可以造成中毒伤害嘛，可以跌三层。所以七加色打那个被抑制的愤怒魔神的话，只要一直按普攻就可以了。那你最好要有那个特殊卡，那个不是特殊卡啦，属性卡。服务生的痛苦嘛，我们上期有看到嘛。然后他也有提供，也有说一张啊，那张比较少人有。哦，包了属性卡，这个属性卡是在上次转盘的时候，应该是用100战魂可以换吧，包的这张卡。这张卡 Q 也有啊 ，Q 也换出来。哦，只是我没有把它拿来测试，给大家看一下。电击冻伤造成的伤害增加 14%， 然后这边有一个特殊效果。哦。这边有一个特殊，这当然是给其他角色用吧，因为电击冻伤那个七加色可能没有啊，七加色是中毒嘛。OK， 这一张也 OK 啊，会比较痛。那我们这个不用看啦，这是暴击命中时，所以这个也是吃暴击率的。有些网友是说，如果你要配这张卡的话，最好是要用那个铁拳套卡啦。哦，铁拳套卡就是加暴击率的吧。稍微看一下，应该是这个吧，有点卡，不好意思，卡住了。这边有没有暴击率加 10%？ 就是说你要去调整一下你的卡片，然后会更好通关。好，大概是这样啦。然后还有其他人提供一些心得啊，比如说不用去吃那个无敌星星，用换人可以躲招，躲大招，就是你要抓住那个时间差。或者是用开无敌技躲大招也可以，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有些角色可以开无敌技嘛，比如说这次的那个库拉也可以用开无敌技啊。哦，库拉有无敌技可以躲，那没有无敌技的话，你就也可以开带大招躲啊。有些角色可以
刚好开出大招来赌，就打那个小兵可以刚好集气嘛，集气刚好可以用开那个三气的大招来赌，赌那个愤怒被抑制的愤怒魔神的那个大招。那我是觉得很多心得啦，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那也有人说可以躲在最上面或最下面躲避他那个龙卷风，用闪避的，用翻滚的吧。他的意思大概是那样，但我没有去试啊，我没有去试。就是上一期你们可以看我右上角会有个惊叹号嘛，你可以点一下找到那一期来看。如果你是刚好没看的人，你也可以看一下人家的留言，那些留言我觉得都还不错、啊。好，大家的心得吧，因为愤怒了这个被抑制的愤怒魔神。已经出第二次了啦，大家应该都蛮有心得的啦，你就是要有这三个图标嘛，这三个攻击图标才会痛啊。哦，所以那个包的那个属性卡也不错啊，也有网友在问的、啊，他给我留言说那张卡叫什么名字，我就跟他说、啊，只是现在应该是拿不到，现在暂时拿不到吧。好、哦、，OK， 那有的人是说他用那个雪乳咪可以。轻松过关，因为雪乳咪这种角色，他说他大概有两三个人有提到啦，哦，那为什么他会呆掉？他们是说，我们来看一下、喔，比如说，先看这个伊格尼斯的好了，伊格尼斯，他这边是没有那个叙述，他那个有一个网友是说。我来看一下、喔、雪乳咪的哪一招导致他整个呆掉、啊、我也看不出来我看不出来是哪一招使他产生 bug 然后整个呆在那边，反正雪乳咪也是跟伊格尼斯可以有机会可以把他造成那个效果吧。那还有人说他用机师 也很好打，机师我以前 有做过嘛，我是用伊格尼斯跟机师，机师确实也很快、哦、因为本身机师就很暴力了啦，加上他还是电击伤害嘛，我们知道他有电击伤害，然后还有那个几倍返还哦，有没有解除电三然后三倍啊，这个应该我也蛮痛的吧，大概是这样啦、哦、那些底下的留言我觉得大家留言都不错，都 有一些不错的心得，大家再参考一下。哦、有的人是直接用风八过关，风八应该也是可以啊，大概就是可能要配合那个属性卡嘛、哦、没有电伤没有冰冻啊什么的，那就比较不痛。好，那我这一期要来测试那个阴潮金啊，然后阴潮金的话是有一个网友之前有问说他想拿阴潮金，他想用阴潮金，可是队长他想要用那个98这个潮替，98草剃的队长技是这个啦，平衡型攻击格斗加攻击敌人时追加攻击 120% 的主伤伤，这个我以前大概有测试过啊，这个伤害大概算是很不错的队长技能，就是我不能也不能说很不错，就是跟那种加什么 30% 40% 50% 的不会差到哪边去啊，我自己也测试的感觉是这样，所以如果当你真的没有平衡型好的攻击技能时是可以用它来当队长的，但现在我们有那个厨子啊，厨子的话是加 60% 嘛，哦，可以试试看，待会儿来试试看用厨子跟它的差别好了，好不好，我就做这两个测试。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个阴潮金好了，阴潮金有点忘了它是哪一年的，找一下，是这边，是这边啊， OK， 13年的潮金的话，有灼伤的大概就是看起来是他的核心让他有灼伤效果吧。好，来看一下，他的是焦热啊，他的是焦热，暴击的时候会造成焦热，然后是每秒造成 30% 的灼伤伤害。这个 OK， 这边有一层嘛，那技能有没有啊？技能好像没看到哎、欸，奇怪，所以他只有核心有中，
就它核心有这种焦热，就是这种灼伤伤害吧。哦，这边还有啦，燃烧吧，哦，追加灼伤伤害，攻击时可以追加这个 33% 的灼伤伤害。哦，所以说它大概是两层的灼伤，然后如果你用98金的话，当队长会产生三层的灼伤。OK， 那马上来测试，测试完之后就来抽一下迷灵，看看我是要保底还是怎样啊？最近 KOF 运气不太好，好像都抽不太好。我啦，玩别的游戏好像运气还不错。啊，来吧，小卡。测试的方法很简单啦，因为我们知道我们那个机架设整个呆掉了嘛，所以你就不用管什么防御不防御的，什么被敌人揍啊什么，我们就狂打就对了。那就用这个组合吧。好，先用这个组合打打看。队长用这个98金草剃金，然后就这样打，会追加125%的灼伤伤害嘛，所以他的灼伤会有三层，理论上你们再注意看一下。然后我这一只阴曹金是带那个什么属性卡，服务生的痛苦，然后还有那个霸王王那张出血的吧，所以我的技能会按很慢，大部分都是普通攻击，这个应该有差吧。那我先换人，那你们看我有冰冻，有出血，有灼伤，灼伤三层啊，但是它应该持续的只有一层吧，比较会持续的只有一层，因为有两个是属于追加的，但追加的话会随着你的普攻就会一直有啊，你的攻击就会一直有。那我就只放三气的就好，我五气的不放。那你再注意一下我花多少时间把它给 KO。大概50几秒啦，我刚刚试打了一下，大概50几秒。忘了放这个技能，可能有差，我忘记了。我应该三气有的放就放了，刚没放。然后我现在灼伤是三层。好，大概54秒嘛。就是会有5秒的灼伤是核心嘛，一个核心，然后另外两个都是追加的，一个是队长技能，一个是他自己的另外一个核心。你们也可以，如果你们想要测试什么都可以给我留言啊，我有，反正如果有角色的话我就测测看，那就用实战来说话嘛，大家就知道是怎么样了。那继续吧，有点卡啦，我觉得是他的账号连线到那个伺服器读取会比较卡，所以我换角色会比较卡，时好时坏。那我就找那个60%的怎么样，这是目前我觉得平衡型最好的一只吧。找一下，花点时间。他是那个厨子这只，好，平衡型格斗加攻击力加 60%， 然后防御减 10%，然后确定一下，哦，没办法，卡一下，好，不知道，可能会打比较快吧，可能会打比较快，我就试试看。我刚刚是没有用这样的组合打，我刚刚是只有用草剃自己当队长，也是大概快一分钟啦，哦，就差不多，他自己当队长跟98当队长差不多。那现在换这个60%来当队长。我觉得草剃的那个拳脚不太好用，真的。这只我觉得它最大问题不是那些技能啊，不是什么，是它的拳脚不好用。因为它的拳脚有点花时间，有没有？大家看一下那个节奏，打起来就是这样。那我现在只有两层啊，我的灼伤只有两层，大家有注意吗？
会比较常驻的是只有一层而已，就是第一个五秒。你大概放了两次奥义嘛？那我待会就，我刚才是大概放两次的、啊，差不多啊。我们去看这个时间，60%这个比较猛。好、哦，45秒，这样你们是应该知道了吧？哈，60%一定更猛。那草地自己当队长就没那么强，我可以再测一下。所以那个平衡型的厨子，如果你没有换出来，有机会一定要把它拿到啦。哦，这只厨子真的是比较好用。好，那自己当队长看看效果怎么样。会是大概50几秒吧，我猜。应该是啊，我们来试试看。那个60%真的有差，因为他自己队长才30%吧，还是几%？我们待会再看一下，因为他有加其他的暴击率还是什么的。还有失误了，小失误啦哈！你们描述自己再斟酌一下。反正我觉得现在测试都会比较准一点点，因为现在这种有 bug 的这个7+设，基本就让你白打。然后14任务的 boss 血液比较厚啊，而且它是无属性的，就没有什么属性克不克的问题啊。那我一样大概奥义放2次就好了。刚刚用厨子是40几秒啊，然后就有差啦。这个我刚刚自己打完都50几耶，失误啊！你们描述自己再加一下，再减一下。哦，就差不多啦，就是草剃阴曹金当队长跟98当队长。我觉得他们两个差不多，但是厨子那个60%真的有点夸张，因为他扣防扣10%了啦，60%就真的有感。好、哦，那来看一下哈、哦，草剃的队长是这样啦、哦，攻击力加30%，然后暴击率11%，他加的是这样，就我觉得暴击率的那个。效益感觉比较低啊，跟攻击力比起来的话。OK， 那厨子一样是目前平衡型，我觉得比较好的，最好的啦。哦，所以这只没有的话就比较可惜，因为它可以当队长技能，拿来用会比较强。因为大部分的红属性都是35、30啊，你看这个35啊，基斯啊，然后那个路卡尔好像也是啊，他们自己不是这只，这种都。没有那么强啊，就30、35而已。你们看一下，眉毛都30。像这种拿来当队长就是比较普通，我觉得比较普通，伤害没有那么爆表。那这种60%就会有感，整个那个感觉就起来。刚刚测试大家有感觉的吗？就是这一支40几秒。那98草剃跟阴曹金的话就差不多，我觉得那种。这种队长技感觉就差不多了，所以那个追加125%主张伤害大概是跟这个我觉得差不多啊。好，那测试结果就是这样，你们再参考一下吧。那我这边用我的号来抽一下真灵。好，那我就先切过去吧。 OK， 来吧，这是我的号啦，我的血乳蜜已经练好了。哦，有资源，之前都有留一些资源啊，你要马上练是 OK 的。他们是说不用用这张卡啦，你就用两张那个锦 CD 卡就可以一直弄那个巨大化那个千鹤嘛，被抑制的愤怒魔神。好，有人是这样提供啊，你再测试一下如何让他整个呆掉。我就今天稍微打了一下而已，不然我之前也都没打。那直接来抽吧。
红宝石还够啦齁，因为160抽的话啊，160抽乘以900嘛，我看一下哦，14400啊，所以还够，如果我不信保底的话，当然要抽对，抽对一下，好，哦，来看一下，我上次抽到140啊，然后就接着抽女灵，因为女灵真的还蛮强的啦，比真灵还强啊，真灵我还没练，就先放着。好，直接来吧，看运气怎么样吧。反正就不信的话就保底，就这样。不然就是真灵多抽几只。真灵我已经抽三只了。好，没有。待会来看一下吧，如果钻石有3000钻的话再抽抽看，如果有的话啦，呵呵，不知道。好，没有五星的而已啊，千鹤我也没有，这是千鹤。170是不是啊？我不知道哦，哈哈，我不知道。我们就平常心啊。好，男的，这我第四只森林。好，战魂，战魂，平常心，平常心。因为我们已经180了嘛，我们已经想好了啦，就是如果真的就保底啊，因为你。你一直抽不到同只，抽不到那只，有可能啊。这次一定有很多人跟我的，不是跟我，应该是会有这个状况。比如说他想要男的，就一直来女的；他想要女的，一直来男的。就是这样啦。好，200了是不是？200了是不是？好，第200，我稍微记一下。欸，没有200啦，210，会不会按太快，等一下他突然变我就没看到，呵呵，220是不是？好，变了，这只量我有了，哦，220了，好，240，第240抽。因为我刚刚已经抽到真灵了啦，所以我觉得机遇就可能就没有了。我不知道哦，我已经抽那么多只真灵了，我已经无感了，真的。他到底什么时候那个出现一个女生的声音给我听一下？好，又抽到真灵了，又是战魂60片。哦，战魂60片。这个抽我已经抽第四次真灵，然后钻石3000钻我抽一只，所以我现在抽五只真灵了。240嘛，对不对？然后250。好，变了，洛奇哟，
好，260。我自己抽蛮惨的欸，我帮 Q 是240抽到了啦。哦，也是出了好几只蓝真灵，然后240帮他抽到了。我、哦、这次已经换出来啦、啊，哦，雅典娜我没有，很好，好，270啊，保底啦，没办法，因为抽那么多真灵，女真灵都被抽走啦。OK， 280。血乳咪哦，好，290。泰瑞，好，300抽，没有办法，都是真灵。你如果运气好的话，可能一下就抽到了啦。就两只一下都抽到，那运气不好就像这样，那没关系啊，我已经预测保底也没关系。直接来把它给换出来。糟笑糟笑，哎、欸，跑去哪里了？还是在信箱还没有收，我在信箱还没收，这应该有了吧？什么漂亮的什么东西啊，在这里，把它换出来。OK， 所以我总共抽了五只真灵。在这个300抽里面，够多了吧？那来看一下我的钻石池好了，哦，可以抽一次，那就把它抽掉吧。随性啊，这个东西我就随意耶。有就是因为这个是，这是额外的嘛，额外的东西有就拿，没有就算了。这张卡我好像有哎，这张卡我好像也有。就只能当做纪念日这样，纪念用。OK， 那这期就先这样了哈。大概是讲了三个主题嘛，一个是补充上一期的那个被抑制的愤怒魔神的一些网友心得嘛，把它稍微补充一下，然后稍微讲一下，然后再来是测试那个鹰潮金的队长，我测试了三场嘛，那效果怎么样？你很清楚可以看到嘛。然后那个加60%是最强的，然后再来就是补抽这个女灵，没办法，我还是一直抽到男真灵啊。那没关系啊，因为原本就预计保底也没关系的，所以就用保底券把它换出来。那我最近已经双保底了吧？抽那个库拉，好像是保底吧？因为我抽了一堆其他的库拉嘛，然后我自己抽这个。漂亮的真灵，珍藏级也是一堆男真灵，抽不到你要那一只，我都可以啊，其实我都可以啊，没有说一定要谁啊。那我是听网友建议说，那就把它抽出啊，没关系，把它抽出啊。那红宝石再存就可以了，慢慢存就好了。反正这一波他们也送了好几只紫卡嘛，我们还可以再拿一只，还可以再拿一只紫卡，那紫卡已经脱离了那一种只有一两只的窘境了。我现在紫卡也还好，就一只两只，然后加上这真灵，这两只真灵，我现在只有四只吧。然后到时候可以再拿一只，这样就五只嘛。那其实比较强的还是噬魂系列的嘛，这两只其实这两只已经直逼紫卡了，这两只是有紫卡的实力。当初铁拳没抽嘛，所以这次噬魂我是铁的心要抽，而且那时候抽噬魂这两只我运气倒还不错，很快又抽到了。所以才有这么多红宝石来存留下来，可以来抽这一次的真理。
好的，那就先这样咯，我是哈姆，喜欢我的游戏频道，欢迎大家订阅、点赞、开铃铛。那我们下期 KOF 再见，大家拜拜。